随侯悲悯，救蛇得珠。汉姬姓的诸侯随侯，个性谦和，心地仁厚。他喜欢周游列国，四处结交朋友。有一次出使到齐国，嘿嘿，我早已等候多时了。哈哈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。快呀！站住，别跑！看招！我砍，我砍，我砍砍砍！快呀！破大卖账！好可恶的死棒子！哎呀！好刁钻的蛇啊！哎呀，我不行了，趁机快溜啊！啊哈！总算逮到你了，诶，蛇皮，可恶，居然用金蝉脱壳这招，休想逃出我的手掌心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别跑啊！哇，你怎么了？看你浑身是伤，是谁把你弄成这样？该死的蛇，没处可逃了吧？我命休矣，看样子今天结束难逃了。住手！放下你的锄头，人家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置他于死地？蛇跟我们一样，有血有肉，安身立命的过日子，你何苦如此拼命追杀他？若是我没来由的派人追杀你，你作何感想？大人教训的是草民知错了，但愿他真的能觉悟。没事了，你还好吗？您的大恩大德无以回报。看你痛苦万分，这该如何是好？哇，蛇也会变魔术，好大的夜明珠啊，好美啊，真是稀世珍宝。呵呵，我懂你的意思。你还是自己留着吧，我心领了，谢谢。安公正，救蛇一命，正照七级浮屠，我得的奖赏够好了。好吧，祝福你。路上小心了，有缘再见了。真是条奇蛇啊！什么东西闪闪发光，光芒四射啊？哇呀，这不是那条奇蛇的夜明珠吗？像极了皎洁的明月。那条蛇当真是固执的紧。好吧，就为你取名为明月宝珠，希望你为人们带来光明。凡夫众生由于累劫以来所造的杀业，所以身上有着贪心、嗔恨心、愚痴心以及种种的烦恼习气。因此我们推广护生，带动大放生的活动，就是要消除我们的杀业，开发我们人人本具的善心，继而解除众生对人类长期以来的恐惧。